点进这个影片的朋友，我想大多是妈妈吧，因为白噪音可说是育儿好帮手，所以今天来教大家自己动手做白噪音的方法。但如果没有接下来要用的软体也没关系，只要看到影片最后就会告诉你免费获得的方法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这软体是 Adobe Audition。点击 Generate， 点击 Noise， 这里任意命名即可。点击箭头预览，现在听到的是布朗噪音，还有粉红噪音、格雷噪音。我觉得布朗噪音比较顺耳，然后调整一下参数，设定好音档时长。确认后就可以准备输出啦。接下来的动作就是将档案转成 MP3 格式。转档完成。